下面见。好，下面见了啊。那干龟唱的真有味道，只是他好面熟，好像在哪里见过。你等我一下，我到后台去一趟。哎，世怀，你去哪里啊？我跟你一起去。给我！哎呀，快，是卸妆，马上换那个夜上海的服装啊！快点来！还有没有纸套？我说你们那边也快点啊！哎，我说你们两个在干嘛？找把扇子找这么长时间，快！哎，今天场上喊安可的人好多，我可是第一次听见呢。这样就还不是靠白玫瑰吗？哎呀，我说丽丽呀，都轮到你上场了，你怎么还在这儿？快！哎呀，真是恭喜恭喜！今天演出这么成功，真是不容易。谢谢。啊，好了，那我不打扰你了，我也要去化妆，一会儿我要上台唱了。范小姐，外面都在叫安可，五爷让你等一会儿卸妆，再唱一首。不行，今天已经太晚了，我要回家了。嗨，还记得我吗？何书桓。对了，对，你还记得我的名字，那我就没认错人。在门口看到你的照片，我就知道是你，只是不敢确定。刚刚听了你的歌，真是太意外了。意外？是啊，你带给我好多意外。首先，没想到雨中那个狼狈的你，会变成今晚这么漂亮的你。再来就是，没想到你会在这个地方出现。然后，是你的歌，唱得太好了。你们当记者的，是不是都训练过怎么讲话？秦五爷说我说的比唱的还好听，我觉得这句话送给你才对啊。还有一个意外，没想到你也会笑。是你运气不好，你碰到我的那个晚上，是我一生当中最倒霉的一个晚上。不过，我是不会跟陆家的朋友交朋友的。你现在可以出去了，因为我要换衣服了。不许换衣服，马上出去再唱一首。小琴、小珍，给他上妆，快！我说过只唱一场，唱完就走的。只唱一场，不是只唱一首。哪有歌星只唱一首就走的道理？连客人们的安可都可以不理，你太过分了。今晚红牡丹唱的太久了，占据了我的时间，不是我故意只唱一首的。这样好了，我明天早点来，明天早上上场，唱4首5首都没关系啊。我不听你废话，上场。我真的非回去不可了，已经快11点了，再晚电车和公车都不开了。等会我派车送你回去，现在你马上给我登台。我说不行就不行，我妈在家等我，我每天晚上回去晚了，我妈都会在门口等着我。现在你让个大汽车送我回去，我妈看到会吓得晕倒的。再说我现在妆都卸了，怎么登台？换衣服去了。
白玫瑰，你要是今天不乖乖的上台，恐怕你妈妈今天晚上就见不到你了。放手！好啊，竟然到咱们这儿来撒野，揍他！慢着！秦五爷，您大名响当当，何必刁难一个姑娘家？何况，人家已经低声下气的说了理由。您就大人不计小人过，得饶人处且饶人。我相信，要听白玫瑰唱歌的人，今天晚上没有听过瘾，明天晚上还会来。讲什么话？把他们俩给我抓起来！舒缓，我做那个皇帝，你对付那些太监啊！杜飞，我的手！你要干什么？你遮住我的眼睛，我看不见了。哼，你会永远看不见的。我要把镜片捏碎了，塞进你的眼睛里。救命！我的眼睛瞎了！秦五爷，手下留情，千万不要废了他的眼睛。他是一个有名的摄影家，是个天才。要是眼睛废了，就什么都没有了。我们认错，我们道歉。秦五爷，请你饶了他们吧，我马上上台，马上就去，请你不要再伤害他们两个了。你让我唱多少首歌都可以，我马上就去唱。回来，今晚不要唱了，眼泪鼻涕的，怎么上台啊？杜飞，杜飞，杜飞，你怎么样？杜飞，我的眼珠还在不在？还在不在呀？你要睁开眼睛，我才知道你的眼珠还在不在啊！我没事了，我没事了。只是我看到了好多个你在掉眼泪啊！我像苍蝇的眼睛看出去，也跟我现在差不多。你们两个到底是谁呀？秦五爷，2年以来，我奉命采访你，可是一次都没有成功过。半年前，拍了您一张照片，还被您的手下追得满上海跑。今天晚上，我们更不是来这闹场的，只是想报道一下这儿的盛况。白玫瑰是我们的老朋友，听了她的歌，忍不住过来问候一下。没想到，又引起一场误会，多有得罪，请您原谅。啊，原来是你们两个。何书桓，杜飞。哦，我是杜飞。啊，你就是摄影家，天才？不敢不敢，不是什么摄影天才，是倒霉天才。常常遇到很多稀奇古怪的倒霉状况。我的这副眼镜，一天到晚给我添麻烦。
们要专访要拍照，也不是什么难事儿啊。可为什么要砸我的场呢？实在是不得已。您认为不难的事，我们却难如登天。这样吧，明儿上午10点，你们2个到我办公厅来。秦五爷，您的意思是接受我们的访问啦？可不可以带相机啊？可以带相机，不过不许把我拍得像上次那么丑哦。啊？上次拍的怎么会丑呢？我拍的相片怎么会丑？您的相片刊登出来以后，很多人都说，本来只知道秦五爷能够呼风唤雨，看了照片以后才知道，长得也是一表人才啊。杜飞啊，你真有一套。所谓千穿万穿，马屁不穿。你怎么突然服侍心灵，说的秦五爷心花怒放？这一下，我们的专访照片都有着落了。我才真服了你呢！你说你要跟秦五爷攀交情，我真没想到你会用打架的方法。你到底是怎么办到的？你可以告诉我，让我学2招。该死的眼镜！那你要谢谢这位白玫瑰小姐了。哦，我从来不知道有位歌星叫白玫瑰。几天以前，我也不知道有个白玫瑰。我在这儿登台，今天才第5天。原来这样。那么你的本名当然不叫白玫瑰。现在我们算不算朋友？能不能知道你的本名啊？我的本名……不过你们都是陆家的朋友，陆家的朋友，怎么可能成为我的朋友呢？为什么？那陆家一家人都是很好的好人啊。二豪够朋友，如萍不用说了，是个甜姐儿。梦萍又活泼又开朗啊，陆伯伯更是一个英雄人物。还有陆伯母，真不像是4个儿女的妈呀，她是我见过最年轻、最漂亮的妈了。你们不要再跟着我了，我要去赶电车了。再见。你住在哪里？我送你回去。这么晚了，你一个人实在不安全，何况也没有电车了。我安不安全不关你们的事。你们想知道我的名字吗？我叫白玫瑰，是这个大上海舞厅的歌女。就是这样。在我家里，有一个又苍老又憔悴的妈，正等着我。除此之外无可奉告。今天你们帮了我，我很感激。但是到此为止，不许再追着我了。再有，你们到了陆家，不要提起我。白小姐，你是不是每一次看到女孩子都这么纠缠不清的？你要我再把舞厅的保镖叫出来吗？是你身手好，你架还没打够，对不对？还想再表演一下吗？你们是什么人？敢欺负我家小姐？以为我老了打不动架是不是？不要误会，不要误会，都是朋友啊。哎呀，过来过来过来！哎呀，不要理他们了。你怎么又来接我了？我不是说过……小姐，他们2个在找你麻烦吧？没有啦。小姐，上车吧。我警告你们，不要招惹我们家小姐，听到没有？她可不是没名没姓、好欺负的角色，谁敢招惹她，我会拼命！这个白玫瑰实在太奇怪了，好像穷得很，可是有车夫叫她小姐。歌唱得那么好，客人喊安可，她理都不理。我们挨了打，她会流眼泪，可是跟我们说说话又翻脸了。淑焕，你说她有故事，我们要不要去跟踪她呀？说不定真的是个毒驾，是个头条呢。不行，跟踪她太不光明了。那我们去问尔豪，这个白玫瑰一提到陆家就生气，跟尔豪肯定认识。不，他已经要求我们不要在陆家人的面前提起他。我们去问尔豪，太不够意思了。
千万不要再来接我了，你每天拉车已经够辛苦了。晚上回家还要帮着李嫂照顾可云，你这么不休息再来拉我，我怎么可以安心呢？如果你不让我来接你，我又怎么会安心呢？一品小姐，你什么都不要说了，我李正德欠你的太多了。你在这儿表演一天，我就回来接你一天。那我坐车子，你拉车子，我坐都坐不稳呀。稳稳，很稳的。我虽然不年轻了，力气还是有的。我不是说这个。嗨，明白，我都明白。一品小姐，我拉你回家，夫人就不会怀疑到什么。你就让我来拉你吧。真不好意思，这么晚还让你送桃子过来。今天是特别的日子，当然给您送来了。谢谢谢谢，慢走。谢谢李副官。妈，李副官，你又去接依萍回家了，太辛苦了，赶紧进来吃点东西。夫人，我不做了，还要赶回去看可云。哎呀，进来进来，可云大概已经睡了，不在乎这么一会儿，一定要进去的。是啊。哎呀，妈，你又给我准备宵夜了。我不是跟你说了吗？我在办公厅里面都吃了点心了。哎，你能不能每天晚上不要给我准备宵夜，不要等我早点睡觉呢？今天可是你的生日啊！生日啊？我都忘得干干净净了。可不是，今天是一品小姐过19岁的生日。您瞧，我这个老糊涂了，什么都没准备，就这么空手来了。你怎么是空手来的呢？你不是把依萍给我拉回来了吗？依萍，你招呼李副官坐，我去厨房下面。这面啊，一定要现煮才好吃。我来下面吧，这面食啊，我还有2手。什么话呢？你都累了一天了，你去坐着别动。厨房啊，是女人的天地。哎呀，好了，你们2个坐着，我来下面。今天你是小寿星，又工作了一天，你去等着，我马上就来。生日快乐！依萍，今年是小生日，就马马虎虎吧。明年过20岁，也许环境会好一些，说不定到时候可云的病也好了，我们再帮你好好过生日。妈，什么生日不生日啊？我根本就不在乎。我的生日严格说起来就是母难日。19年前最受罪的是妈，现在最受累的还是妈。有李副官跟妈陪我一起过生日，我已经觉得很幸福了。好吃好吃，一品小姐寿面，我一定要再吃1碗。一品小姐，长命百岁哦！我们大家都长命百岁，还有李嫂，还有可云，我们一起长命百岁。舒缓，我跟你说，那个白玫瑰八成是尔豪的女朋友。为什么？你分析一下看看啊。你第一次见到她是在陆家门口，她受了伤，提到陆家就咬牙切齿。啊，今晚我才不过说了句尔豪够朋友，她就翻脸嘞。关键就在尔豪身上，尔豪喜欢交女朋友，又喜新厌旧，八成他和白玫瑰交往过一阵，又把人家给甩了。那一晚，白玫瑰说不定就是去找尔豪谈判，然后一言不合，他和尔豪就大打出手，所以脸上就挂彩了。哼，你编故事的能力好像比我还强嘛。切，不信，不信就去问尔豪。哎，不行，我们做人要厚道一点，不能去问。就算她曾经是尔豪的女朋友，现在大概也是过去式了，何必再提呢？好吧，那不提就不提了，只是心里憋着一个闷葫芦啊，实在难受啊。舒缓，你是不是对那个白玫瑰有意思啊？
哪有？找到了，找到了！找到什么了？去年打烂的那副眼镜啊！那好极了，这下问题都解决了。舒缓，你有没有胶布啊？胶布？我房间桌子上好像有胶布。哎，你要干嘛？你看，去年我和保镖打架，眼镜打烂的是右眼，今晚我打烂的是左眼。我只要把2副眼镜的镜片对调一下，用胶布贴起来，我就不用再配眼镜了。行不行啊？镜框总有大有小吧？嘿嘿，我的镜框都一样大。哎，啊，你看怎么样？明天要访问秦五爷，你准备就这个样子去啊？那总比戴着一副破碎的眼镜好吧？唉。漂亮。好，再来一张。啊，等一下。好，再一张正面的。好极了，再来一张侧面的吧。好极了，再来一张威武一点，轻松一点吧，轻松一点。来来来，好了，秦五爷，大功告成。你戴这样的眼镜，能拍照吗？看得清吗？哎，没问题。我看镜头啊，都用右眼，这右边的镜片没遮到，所以一点问题都没有。您放心吧，照片洗出来，我先拿来给您过目。啊，对了，照片已经拍完了，我们可以开始做访问了吗？你要写我的话，就得正正式式的写。在报纸刊登之前，我得先看过你的采访稿。以前我也答应过记者采访，可他们写出来的跟我说的完全不一样。我绝对不会这么做，我保证，发表以前，我一定先拿过来给您过目。可是我的一生，又怎么可能在这短短的一次访问里都说完呢？我们也可以分成好多次来谈，从头说起，报纸可以连载。那这样吧，我下星期要出门，20号才回来。20号以后，我每晚都在舞厅，你可以到舞厅来找我。我们一边看表演，一边讲故事，好吗？好，就这么说定。我看访问秦五爷变成一个大工作了，下次你去听故事，我就不陪你了。嗯，你舍得吗？有很多漂亮小姐哦。哈哈，青菜萝卜啊各有人爱，那些小姐啊，嘿嘿，我杜飞没这个福气，算了吧。怎么，是不是身上又没钱了？都是老总嘛，把我钱扣的差不多了，东扣西扣的，我怎么会有钱呢？拿去配副眼镜。嘿，配什么眼镜？我正在发愁，卢平下星期6过生日，尔豪请我去参加 party， 我没有钱买礼物。嘿，这下可解决了。没有生日礼物，如萍不会怪你的。你戴着这副眼镜去，才给如萍丢脸呢。走吧，我还是押着你去配眼镜吧。来。啊。如萍，你千万不要小看这个蛋糕，可是冠生园的。尔豪3天前就定了，我和舒缓刚刚才去取来，刚刚做好，新鲜极了。哎，插蜡烛了，来。哎，小心一点，小心一点。如萍姐，让我来插蜡烛，让我来点蜡烛，让
小鬼，这又没你的事儿，在这起什么哄？妈，梦萍骂我是小鬼，她还用尖指甲抽我。梦萍，你就不能让着她一点嘛？全家就是你最会惹她了。是啊，我比你小9岁呢。如果我是小鬼，你就是大鬼。二姐，别闹了，等会我们一起点蜡烛，一起吹蜡烛，一起切蛋糕，一起吃蛋糕，好不好？哇塞，如萍姐，你明天也过生日，后天也过生日，好不好？如萍，蜡烛插好了。哎，杜飞啊，这一共有多少支蜡烛啊？我拿蛋糕的时候拿了一大把蜡烛啊，我就通通把它插上去了。32支蜡烛？你怎么插了32支蜡烛？你以为我们家如萍过几岁生日啊？19岁啊。是啊，19岁啊，你为什么插32支蜡烛啊？拿那么多就都要用嘛，免得浪费啊。浪费你个头啊！赶紧拔掉。不要拔，不要拔，蜡烛多一点，点燃的时候就热闹一点。如萍今天是19岁，我们点了32支蜡烛，意思就是说呢，到如萍32岁的时候，我们大家还会聚在一起帮她过生日，这预兆不是很好吗？来，我们今天大家约定，如萍32岁生日的时候，我们原班人马一个也不少，好不好？好。舒缓，你说的太好了，就这么约定啊。杜飞，是，再给我一些蜡烛，32根太少了，我要插它50、60根。阿兰，把家里所有的蜡烛都拿来，快点儿！来了来了，怎么乱七八糟的？没关系啊，蜡烛点起来有了火焰就很漂亮，看不出来蜡烛的不同。更何况就算看得出来也无所谓，我们要的是这份意义。舒缓，你这小伙子实在不错，常常到我家走动走动才好，啊？如萍，爸爸已经看中意了呢。老爷子，他们2个真是郎才女貌，这下子看来我们家如萍总算是开窍了。我呀，越看那个舒缓呐，越是顺眼。如萍，快来吹蜡烛了。哎，等一下，先让我数一数有多少支蜡烛。有83支蜡烛啊！我来算一下，如萍今年19岁，83岁的时候，那不正好是公元2000年吗？哎，我们大家有1个世纪的约会啊！真巧，真的是公元2000年吗？到了那时候，我一定已经好老好老了。好，到那时候我们还要在一起。好。哎，大家拍张照啊！好。再来一张啊！再来一张。好了，杜飞，不要拍了，大家唱生日快乐歌，唱完了吹蜡烛。等一下，用黄梅调来唱。生日快乐歌也可以用黄梅调唱吗？可以，那才好玩呢。祝你生日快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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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祝你生日快乐。不忙，再来一个进行曲生日歌。祝你生日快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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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祝你生日快如萍，这是我送你的生日礼物，里面有你和我们大家的笑，希望你永远快乐。谢谢。啊，这是那天我们在富春湖郊游拍的照片嘛？这是那张偶然嘛？对。
你看我们大家穿成一对样子，好怪哦！哎，杜飞，这张好漂亮哦，可不可以放大给我？可以，当然可以啊。杜飞，你太可爱了。杜飞的这份礼物太精彩了，相形之下，我的礼物就微不足道了。不过呢，我可是走遍了上海市才买到的，你打开来看看。谢谢。每一次在危急的时候，就会听到你念祈祷文。不管你有没有信教，希望这个十字架能够保佑你无灾无病，永远幸福。舒涵，我好喜欢哦！你们送我的礼物，我都好喜欢哦，帮我带上好不好？嗯。大家看过来，再拍一张照。我们不能再不付房租了。如果这个月付不出来，我们就要被赶出去。爸，我跟妈也是你的家人，你真的预备让我们母女两个流落街头吗？二豪，到我书房来一下。你立刻把这200块钱送到佩那儿去。现在不用车，你开车去。现在吗？是，现在。客厅还有很多客人，今天如萍开生日 party， 能不能明天再去？我说现在去就现在去，那些朋友都是老熟人了，用不着你打招呼。我不想去。怎么？你怕依萍？我不是怕依萍，只是她根本不可理喻，去了只会让人生气。你不要管她脾气有多坏，你完成你的任务，把钱送去。我不能要别人说我陆振华饿死了老婆孩子。去。哪里跑来的？神经病！你刚刚说了句什么？我说你神经病。哎，你凭什么说我是神经病啊？啊，路上有个坑，是我挖的吗？坑里有水，是我倒进去的吗？我经过这条马路，碾过这个坑，是我倒霉；溅你一身水，是你倒霉。我们各倒各的霉，互不相干。你凭什么说我是神经病？这么漂亮的女孩子，为什么要出口伤人呢？我奉劝你，下次不要这么不客气。不要你帮忙，莫名其妙。你这人怎么回事啊？你有骂人瘾啊？我经过这条路被溅了一身水，是我倒霉；你经过这条路挨了人的骂，是你倒霉。我们各倒各的霉，互不相干。你凭什么停下车来找我麻烦？小姐，你不要搞错，我停车不是为找你麻烦，我是看你的东西掉了一地，我要帮忙耶。这年头，女孩子都伶牙俐齿的，毫不温柔。算了，这年头男孩子全变得生气活现，没有礼貌了。好，我承认抬杠抬不过你。
方瑜，美专的学生，我记住了。今天没空，有时间的时候我再找你算账。你怎么知道我的名字啊？上面都写着呢。你要去哪里啊？要不要搭便车啊？我只要办点小事就可以送你。用不着，我要去的地方就要到了。咦，我也到这家。看来你是依萍的好朋友，真是物以类聚啊，怪不得利牙利齿的。你呢？我是他的哥哥。哦，你是那边的哥哥。你对我们的事了解的很多吗？那边的哥哥，怪不得嚣张跋扈。哎，你怎么又骂人了？为什么这边的哥哥就是嚣张跋扈的？我对你们很了解，早就听说了。听依萍说的是不是？他道东道西，就会破坏我们家的名誉。啊！你们两个怎么在一起啊？是个倒霉的巧合。我跟你说，我正准备到学校去找你，不过这2天我实在太忙了，发生了好多事情，我慢慢跟你讲。对了，我又跟同学借了5块钱，赶着给你送过来。我不用了，我还正准备把上次的钱还给你呢。今天你的运气真好，大家都抢着给你送钱来。啊，这是爸爸给你的200块钱。我不要，你拿回去吧。你理智一点好不好？逞强可以当饭吃吗？你明明缺钱用，何必硬撑呢？我是需要钱用，但是我已经自己解决了。回去告诉你爸爸，我已经找到工作了，我活得很好，没有穷死，也没有饿死，我不需要你们的施舍。你解决的办法真好，就是叫你的好朋友去和同学借。你以为借来的债就不需要还啊？我借的债我会还，别人欠我的债我也会收。你给我带上这笔钱，马上走！你这个笨蛋！你给我马上滚！依萍，你何必弄得这么僵呢？方宇，你也帮那边说话。算了算了，你们家事我也管不来，我要走了，改天再来看你。哎，这笔钱你到底要不要？不要不要不要！狗咬吕洞宾，不识好人心，不要算了。等我一下啊，我去跟我妈说一声，我们到前面的公园慢慢谈，我有好多事要告诉你呢。什么？你在舞厅里唱歌？你妈完全不知道。是啊，所以你千万不要泄了我的底啊。哎，等一下，这个钱还给你，帮我谢谢你妈，还有你的那些同学们。那个舞厅不是非常复杂的地方吗？是啊，是有点复杂，可是赚钱倒也挺容易的。像我登台以前，老板就借给我100块，我这2天他又借了我100块，所以我已经把欠人的钱全部都还掉了。那个老板为什么对你这么好？他有企图吗？不会吧？他对我凶得很，一点情面都不给，少唱2首歌，他都会叫保镖来揍我。这样的人怎么会对我有企图呢？揍你？他叫保镖揍你？有这种事？你还揍了吗？没有没有，这件事情说来就话长了。有2个申报的记者，为了我和那些保镖大打出手，帮我解了围。什么？还有人在舞厅里为你打架？是啊，日子过得挺精彩的，和以前的生活确实大大的不同了。哎，那2个记者因为打了一架，居然跟秦五爷交了朋友。这几天晚上，那个叫何书桓的一直在舞厅里面采访秦五爷呢。依萍，听我说，你爸既然心软了，给你送钱来，你就收了吧。那个舞厅，我听听就很可怕，一定不是规规矩矩的女孩子可以生存的地方。你趁早把那工作辞了，离开那个地方吧。要我再去看陆家跟雪姨的脸色吗？我才不干呢！我现在生活得很好。真的很好吗？如果你妈知道了，会怎样？我妈不会知道，我也不会让她知道的。
那你的音乐系呢？我的音乐系就是到上海。下面我要为各位唱一首歌，名字叫《潮水》。白玫瑰唱了一首《假正经》，我们要听假正经。假正经会不会唱？不要什么潮水啊、云啊、雨啊，唱假正经。假正经，唱得到？一定要听假正经。我们要听假正经，假正经。要听假正经啊？什么假正经啊？是不是那个一上来就有很多假惺惺的那首歌？假惺惺，假惺惺。哎，对对对，就是这首假惺惺，假惺惺。哎，就这个，就这个。为什么你要听假惺惺啊？难道你是只真猴子吗？只有真猴子看到了假惺惺才会犯糊涂呢，以为同类来了。你算什么东西啊！你他妈的，啊！你自己才假正经呢！明明是个狐狸精，还要做出一个清纯的样子，简直恶心！好想和你在一起，和你一起数天上的星星，收集春天的细雨。好想和你在一起，听你诉说古老的故事，细数你眼中的情谊。好想和你在一起，踏遍万水千山，走遍海角天涯，让每一个日子都串联成我们最美丽的回忆。好想和你在一起，踏遍万
千山，走遍海角天涯，让每一个日子都串联成我们最美丽、最美。